联邦银行推出员工甲诈骗集团斗坑，检调将所在银行的总部甲分行，嘛发现台北通化分行一个市场的经理等7个人涉嫌协助洗钱。执行后，包括经理有2个人防升压，另外5个人以5万块到10万块交保。联邦银行强调，无影响到公司的财务，会依法来配合调查。有构成诈骗集团吗？在警方介入之下，正伫地检署几啊名联邦银行员工采集少年刷风大会约谈。为什么会跟诈骗集团有关系？面对提问，都无讲话，行员会放审问，因为检方发现因涉嫌甲诈骗集团挂钩，即摆有7个人涉案。战绩上悬，搁较到经理级。张姓以及腾讯的2名主嫌犯罪嫌疑重大所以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那其余的薛姓等被告则分别交保10万元到5万元不等。除了总部之外，包括通化等几啊间分行，拢互搜索查扣、交易凭证等物证。专案会记讲，因为检警侦办一件诈欺案，意外发现几啊个人头口座，全设伫联邦银行通化分行，怀疑市场的经理人协助提款、转销提款额度，互诈骗集团洗钱，初步估计达到1000万。联邦银行对此无回应，只发重大信息表示，依法配合调查，对公司业务财务无影响，只是进前才押出中信银有行员协助诈骗集团洗钱，即马佫出现联邦银行员疑似协助犯罪。银行局表示，会强化银行的内控机制，要求银行呢对于员工的行为有没有异常要加以注意会不会有一些即时账户呢集中在几个行员身上它的比例比较高或者笔数比较多。坦白讲，银行内控有疏失，银行局会看后续调查情形。那违法行为明确，以银行法相关开罚2000万。记者综合报道。